老爷子，我请你看个神奇的东西啊！这是咱们现代的东西，叫手机。对，现代的东西。来，我给您放一段歌。对，这个是和歌。音乐。来一段音乐。这是宠爱。我掐了个耳朵。来。来，老爷子，咱们给你表演。谁被你甜甜的笑给打败？你眨着大大的眼睛，哦，那么可爱。说话的手往哪儿摆？每天上课下课都会有你的陪伴，每一秒内容我都很喜欢。解不开的几何图案和猎人的脸，到底有多少个答案？嘿，我只想给你宠爱，这算不算爱？我还搞不明白。快乐的事想跟你分享，难过想给你肩膀，第一次为一个人紧张。我好想对你宠爱，才短短几个礼拜，心情坏因为你不在。有一道光暖暖的洒下来，忍不住的小期待，因为爱。生日快乐，老爷。